穆老师，嗯，咱们来这儿又是要干什么呀？嬷嬷<我>、嗯，穆穆穆老师，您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不然你以为我们来这里做什么？ 荒郊野岭，孤男寡女，干柴烈火。影帝追人的方式这么别致吗？别矫情了，速战速决。哎呀，不是，这太突然了，我们不排练，<这>怎么拍吻戏？ 吻戏呀、啊！马上要拍男女主吻戏了，你是新人，我要帮你排练，免得拍摄的时候你拖进度。原原来穆老师说的培养感情，就是拍吻戏呀、啊。嗯。嗯、呃，怎么拍？ 脑袋。 现在害羞没关系，拍摄的时候要投入，要上心。有什么好害羞的？不就是为了拍戏吗？好的，我明白了。 原来你也没什么经验啊，纸老虎一只，看着厉害，实际上也会害羞嗯 打理好了，我没问题，我们走吧。